宝强，你终于离婚了，马蓉不要你，我要你。宝强，这辈子我最疯狂的事儿就是爱上了你，最大的希望就是能让你跟我疯一辈子。你这个小妖精，让我中了你爱情的毒药，你还不给我解药，小坏蛋！哦，我快要不行了，救救我吧，宝强！嗯啊。